感谢各位一年多来订阅追踪的朋友呢，你们长时间的观看呢，让我的 YouTube 频道呢得以开通这个专属会员的功能。那我可以坦白说， YouTube 的会员功能本身没有什么实质作用，但是你捐献的一小步呢，是支持重度身障者生活的一大步，也是打造一个成功的案例，让我们身障者呢就算在家也可以有生存的空间，生活的管道，是对身障者自立生活的一份助力。那各位也可以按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，用每个月一杯饮料的钱呢来支持我们，鼓励我们，让我们有创作更新的动力，也让我们有生活的空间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介绍什么呢？我们来介绍另外一个进阶的应用，叫做这个 Cyberwork， 这个叫做这个 Cyberwork Flow。 这个 Cyberwork Flow 是什么呢？就是子宫作瘤的意思啊。我们可以呢在 AI Agent 下面这个 Tool 呢去呼叫其他的工作流，那也不一定只能在这里呼叫，你在执行任何节点工作的时候呢，你也可以在这里呢去找一个叫做 Sub Workflow 的这个节点，这个 Action， 这个是一个 Action， 这个是一个动作，就是呢你把这个 data 呢传到这个工作流，那这个工作流呢就会去呼叫其他的工作流进行执行，那它执行完的结果呢就会回传出来，就会这样回传出来了。这个就是一个 excuse 的这个 workflow 的用法啦。那我们现在呢要讲的范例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假设我们这里呢就是呼叫这个 call unbound workflow tool 这个东西呢，就这个 test 就是这个节点，然后我们就是拿来测试嘛，对不对？我呢这里是串接这个网页搜寻和爬虫的功能的，这样那它就会呢把这个 chat input 啊，我在这里呢聊天内容呢就会 charge input 啊，然后把它丢到我设定的 full probability 这里，我把它拉进来丢进来这样，然后呢我在这里呢是用 define using below， 就是自己设定一个这个栏位，然后类型呢是自串，然后呢它就会传进来这里这样。那你也可以用这个 accept all data， 就是接收所有的数据，你要用这个也是可以的，都可以哈。那直接这样用可不可以？答案是不行的，我来执行一次给各位看为什么不行哈。假设呢我们在这里呢随便接一个东西，好，我们随便接一个 AI agent， 好，我现在问他，然后你会发现无法执行了，好，可以看到根本就无法执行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可以看他这个进来呢，这个进来 schema 叫做 full probability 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进来呢它这里呢是这个 Gaussian input， 所以呢根本就不能连哦。那我们要怎么办呢？我们呢在这里 Gaussian 呢我们要先复制过后呢，那我们在这里呢要编辑，然后我们把它贴上这样，那贴上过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拼住，现在就是拼住的状态，就是固定输入这个资料这样，那我们就可以执行看看，好，执行了它就会接收，我们就可以让它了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去 define below 把这个提示词给拉进来这样，然后才可以去进行
执行的动作。所以呢，要用这个子宫作流呢，大家记得一定要这样做。那我这个子宫作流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这个子宫作流就意思是说，我这个子宫作流它本身的工作就是进行，这里我有写网页搜寻跟爬虫的工具，那这里呢就是有两个功能，一个是这个网页搜寻的功能，就是 Google 的功能，你给它提示词，给它关键字，比方说我今天要搜寻 AI， 那它就会帮你去找 AI 的五个网页来源，这样这里是五。那你今天要搜寻关税政策，那一样它就是帮你找关税政策这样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说呢，当提示词呢有 HTTP， 也就是网址的时候呢，它会去帮你去爬这个网页的资料，这样啊，它会去帮你爬这个网页的资料。那这个 Firecrawl 呢，我们在以前呢第十二集的时候有教过大家呢，第十二集的时候有教过在大家怎么去使用啊。那我们当初呢只教这个搜寻引擎的功能啊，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呢来教大家第二个功能，就是让他去读网页内容啊。那这个读网页内容呢，就是这个 scrub 啊，这个刮的意思呢，就是抓取这个网页的内容。那为什么我们不讲这个爬网页内容，它会去爬这个网页有多那些其他分页的内容，或者是这个 extract 啊？这个因为这两个呢，吃的 API 的那个次数比较大，而且也要花时间，没有那么快。那因为这是免费教学，所以额度没有那么大。所以呢，我这两个就不示范了。那一样啊，用法都非常的简单，这里都有跟你说用法了。那我们只要在这里复制它，复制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去呼叫 HTTP node， 然后 import 贴进来。然后这个 header 关掉， header 我们在这里呢已经有，我们用这个 generate credential， 然后用这个 header also， 然后呢我们在之前已经有创，我们用这样把自己的这个那个 key 隐藏起来，这样。然后呢程式码在这里都帮你写好了，所以你唯一要替换的呢就是这一个。那这个要怎么替换呢？这个呢，我这个工作流的意思就是这样了。当 if 收到这个提示词进来的时候，它会去判断有没有 TTP， 有没有 HTTP。如果没有 HTTP 呢，就是直接走搜寻。那如果有 HTTP 呢，就是走上面这个 code， 这样。那这里执行的话，你会看 false， 然后它就走下面，然后它再执行，有没有？它就帮我找这个台北的景点。那其实呢，就是把这一串给拉下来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，先去这个执行这个 excuse 这里呢，去抓到输入之后呢，再去固定它，然后去执行一次。这样才可以再去抓这个它这个进来的来源到底是什么。那你如果用这个 accept all data 呢，一样也是要这样做，不然程式不能执行。好，用这个使用方法都是一样的，你一样要这样做，然后去抓它的变数名称，不然你是不能执行的。这样那我们可以来跑一次给各位看。那我们现在跑这个 script 给各位看了。好，他去执行这个 test workflow 了。好，执行结果回传。
好，那他就帮我们抓这个 NFIN 的网页摘要了啊。那是我们可以看这个 excuse 啊，这里。它就是这样，一样也是抓到这个提示词，然后呢进入这个 if 判断，然后这里呢判断有 HTTP，所以它会走 true 这一条路。那我加一个 call 节点，就是呢把这个网址呢给抓出来，它就会有两条变数给你拉。那我们呢要做的呢，就是去把这一条变数。网址这条变数呢，拉到这个 URL 里面，这样，这个就是这个子宫作流的用法。这样，那这个子宫作流的用法呢，好处是什么呢？好处就是说呢，你可以把所有的功能呢，分块、分区域、模组化，这样，然后把它隐藏起来。所以，当你执行一个主工作流的时候呢，那主工作流就会变得非常的简洁。那它需要什么功能呢？再去其他的子工作流进行呼叫。那这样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呢，当你在使用的时候呢，除了容易分辨以外呢，你如果要把这个工作流给其他人用，那你可以进行权限设置。就其他人呢，就不用知道这些子宫作瘤的使用方法，也可以去，就是直接使用主宫作瘤，那也不用去跟动到其他子宫作瘤的参数，所以呢，这样也比较安全。那除了这个 tool 呢，我们以前讲过啊，这个 MCP 嘛，那这个好处是怎样呢？等于说呢，我们 MCP 呢。以后就可以做一个功能区块的区分，搜寻引擎 Google Chrome 四个并成一个，然后 Google Sheet 也并成一个，Google Drive 也变成一个，全部都并成一个这个 Core Environment Workflow Tool，这样全部都变成一个子宫作流，这样。那我们这里呢，就是测试这个给各位看，一样我们也是 Core Environment Workflow Tool。然后这里是 test，然后它就抓到我们有一个参数嘛，然后这里呢，它自己会把那个提示词给丢进来，那我们就可以呢，不要用这个，这里我们以后呢，就全部都呼叫 MCP client，等于呢，你整个工作流呢，你在主要的工作流，你就只看到一个 MCP client 而已，其他东西你都看不到。全部的东西呢，都包起来、隐藏起来了。然后呢，MCP client 呢，再把你的功能做成区分，都包起来、隐藏起来了。等于呢，当你这个程式呢要给别人去使用的时候呢，他根本就不知道背后的这个逻辑运行原理。然后呢，他就只能直接用。然后你也可以用权限区分。就是呢，把这些工作流呢进行权限区分哈，这样呢，其他人就看不到你的子工作流，但是呢，他可以去进行使用这个 workflow，它是可以用的。这样，那我们来用 MCP 这个示范一次给各位看，一样，我们也是将它给我这个。HTTPS 这个网页怎么样？一模一样啊！我们来看它怎么执行，有没有？它去找这个 MCP 了。那我们可以来看看 MCP 有没有被呼叫。好，有的，这个 MCP 呢也是有被呼叫的，没有错，有被呼叫。那我们来看这个 test 有没有被呼叫。test 呢也是被呼叫的，那这个就是这个的子宫作瘤的用法，没有错啊，都是有结果的，没有错，都有。好，这样这就是
这部影片的介绍，有兴趣的呢可以去试试看啊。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呢，在影片下方留言。那如果觉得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，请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谢谢各位。